啊，过来即份是交通部的统计，讲18岁到24岁少年人，去年出车祸死亡的人数高达272个人，平均落来等于每礼拜都5个人失去着性命。台北市交通大队特别到学校来宣导，希望少年人唔通摕性命来交学费。过弯路速度上紧，路口无注意，骑机车不是死就是受伤。就算是青灯，但是过路口因为轿车无让，闪无过刹车，车祸是真事上，不过全国统计的数字听了会惊。根据交通部统计，全国18到24岁少年人，敢若是去年就272个人因为车祸死亡，其中真悬的比例是大学生，平均落来等于每礼拜就5个人因为事故无命。特别去分析他的一个事故原因，发现他自身都有超速失控、驾驶失控的比例很高。那这些肇事原因其实都跟速度有关。警方呼吁，大考到驾照骑车经验不足、对车的性能甲交通规则，或者对周边的路况无熟，一旦发生突发的状况，可能会措手不及，致使发生悲剧。希望透过案例影片，让少年人当了解安怎去预防。